一个人有多少血可以流呢？心里很不舍，但是人是更糟了，所以想当台湾啊，就是欠病院、欠医药、欠医生，一直这个念头，那会当伫这个所在去病院，和当部的人呐、啊，有病痛、有病院可以帮助，一定的爱甲做甲到，但是。凡事起头难呐、啊，开始就做将易尽，一直一年回合回合啦、啊。到家讲吼，台北、台中，还有大拿、顶顶，安尼甲病院起起来，也个有刀啦，起码各地三级，所以顶顶塌塌啦。感觉讲，伫这里五十六年的时间，从五个人开始，一步一卡印，安尼行过来。新时代聊心事，聆听正言上人法语，聊聊我们心里想法。我是金霞。节目中精选随时心得分享与法师随缘开示段落，一起来关注我们的生活。想想小时候啊，都会有这个社会课。哎，不知道现在的这个学校有没有在上社会课、哦？不过金霞小时候的这个社会课、哦、就有听过这个台湾早期的十大建设。那这十大建设其中有一项是北回铁路，这条。铁路通车以后呢，带动台湾东西部的交通，当时呢也是慈济基金会筹建医院的时期，那有一列一列的火车载着会员到花莲来参观静思精舍和这个新盖好的医院，希望他们了解、哦、所捐助的善款究竟用在哪里，做什么使用。后来呢，还向台铁申请加挂车厢、哦、就是我们所说的慈济列车，整个车厢里面呢载着满满的志工会员们呢。那目前许多慈济志工就是因为当初坐上了这慈济列车参观之后而加入了行善助人的行列。后来呢，慈济列车啊，虽然因为 SARS 疫情而宣告停止，不过却还是有一车一车的志工，或许这游览车，但是也蛮多还是透过这个轨道火车来再送爱心。而接着这段慈济列车的历史，今天节目中也带大家来回顾慈济医院建院当初的艰辛，其实背后有很多人的护持，像是当时有举办了义卖，还甚至有人、啊、说把自己卖掉去当帮佣来捐款，那才有今天医院的一砖一瓦和每一间的病房病床。而不只是在花莲、嘉义、大林、台中、台北慈济医院都是来自点滴的爱心。那今天呢，就来听到静思精舍德月师父来和我们分享啊，想当初在建院时期、哦、就算有2亿美金的捐助，也无法动摇当初正言法师期望大家共善的这份决心。接下来内容，我们就借着讲古的方式、回忆的方式、哦、带大家一起走过时光隧道，来听到静思精舍德月师父和台北慈济医院赵友成院长的分享。那非常感恩、哦、因为今天真的是非常难得殊胜的因缘，因为上人行脚出门，那每一天的行程都非常的紧凑，因为难得一趟路，尤其这一两年来，上人一年大概只有这一次岁末祝福，然后行脚出门。那上一回呢是34天，是从中南部，就从台东开始哈，往高雄、台南，还有到哦高雄、屏东、台南，然后到嘉义。然后到彰化，到台中圆满。哎，你看小菩萨还会呼应哦，我刚刚有先跟他认识一下哈，他姓洪，叫洪宝宝哈，而且是胎里树，阿妈举手，你看哦，胎里树哦。
那现在当然也是如数哈。那他们家很有名呐、啊、哈，因为我们每个人都有名，你们的座位上也都有名哈。我记得我们关山的一位医师哈，他真的非常难得。当年偏乡地区欠缺医疗，他就自动请缨到关山去守护关山的乡亲。啊，我们有一次去关怀送爱心的时候，大家就跟我们介绍某某医师很有名啊，在地方上。结果这个医师呢很幽默也很客气，他说有啊，当然有名啊，我有名你有名啊，我们至少都有三个字的名字、哦、在台湾来讲。还有一位菩萨，我说你恢复的怎么样，他说太神奇了，这个住院到出院四天就回家了、哦、一切都非常的顺，就是非常的顺利，只是现在手部的这个、哦复健还需要努力。我说那 我就问他说、啊、你给你这样会疼吗，他说没疼。我说你都没疼吗，他说没疼。我说你都没感觉吗，他说有感觉，但是不是那种疼。可见那个痛是大医王帮他清创的时候，护理人员帮他换药的时候才是最痛的时候。可是痛快痛快，那个痛已经是感恩大医王的拔苦而后的娱乐，所以恢复了健康平安。但是他有小小的一个，他说四根五根手指头四根都很灵活，大拇指还不怎么灵活。我说没关系，你逢人就比这一只、哦、你逢人就把这一只，对不对师兄，你看这个那、欸、你看你逢人就比这一只，人人都欢喜，所以这个大拇指可以慢慢复健没关系、哦、你看、哦、真的是感恩大医王菩萨们守护健康，守护生命，守护爱。尤其是看到这么多的法亲，让我们倍感温馨。因为这也是当年上人期待在台北建设医疗事业。当时曾有人反映，就是说啊，花莲有了，那大林有了医院，何况医院是非常不容易管理的，何以要在大台北都会地区又建设慈济的医疗事业呢？上人轻轻地说，当年三十多年前起建花莲慈济医院，也就是在台湾第一座佛教的医院的时候，其实也是费尽千辛万苦，找土地的苦，建设基金的苦，人才的苦，没有一项不是苦，但是以苦为乐，能够关关难过关关过。所以当年的这一切，以前的这个火车，应该是现在的这个北回火车啊，很多的志工菩萨们就是这样一车一车的邀约，每一个星期天星期六每个周末就是有慈济列车，这么一趟路摇摇晃晃的回到花莲，他们实目所视实指所指看到的就是实实在在的一座医院，一座宝塔涌现，分分秒秒都在做救人的工作。包括我们台北的一位资深的菩萨陈乃玉师兄，他当年从媒体看到，他就相约要去见证真的有这样的一座爱的医院吗？他去到了花莲慈济医院的时候，他见证到了，那用手摸着那个墙面，他记得上人曾经说过，心血若是有形，我们的医疗事业每一砖每一瓦都有每个人的爱，还有每个人的心血在里面。因为当年一位日本回到日本的一个商人，他想要一次就来完成兼2亿美金完成医疗的建设。哇，当年慈济志工不多，大家就满心的欢喜，但是唯独有一人摇头，那就是敬爱的商人。商人想，这个医院盖在台湾，如果今天这个日本人帮我们一次就付清了，那将来谁来共同守护这个医院？所以商人期待，宁愿慢慢的等，努力的等，汇聚人人的爱心，滴水成河，粒米成箩，汇聚人人的爱心，行塑爱的医院。
还记得啊，第一次跟上人见面的时候呢，上人就提到台北慈济医院呢、啊，那时候筹建的因缘。上人说，当初在花莲盖医院的时候，非常非常的辛苦。那大台北区啊，有非常非常多的慈济师兄师姐护持啊，他很感恩这些大台北区的师兄师姐。可是大家随着时间也是年纪渐长，难免有病痛，有的时候躺在台大医院的急诊室，还是林口长庚的急诊室上人知道之后呢，也要找法亲或者是遥远的朋友，能不能够找一张床哦。那其实那个年代很多人在躺在急诊室，躺在急诊室的厕所旁边，躺在急诊室的楼梯下面，像菜市场一样，我们在医院都了解。所以上人说，如果我们有一个自己的医院，这些善心的师兄师姐年纪大有病痛的时候，我们可以用心的来照顾他们，也是感恩他们或者是有一个报答的心哈。那时候我听了也是很有道理，因为在慈济的故事里面，这些师兄师姐把自己的珠宝最爱的东西拿出来义卖，把自己卖给别人当佣人，或者是扫桥扫几年或者是在路边摊非常辛苦的把这个善款捐到花莲盖了一个守护生命的宝塔。但是那个时候我有一点点小小的纳闷就是说那我们台北慈济院呢，就是要照顾慈济人那当然慈济人很棒，可是有点像荣民总医院以照顾荣民为主。我正在起烦恼的，不是烦恼，起疑问的时候，上第二句话就讲了：期待院长以爱法亲、照顾法亲的心，照顾每一个来到台北慈济医院的大德哦。我才了解，就是说，因为你很爱法亲，你可以培养那个慈悲心或者那个爱心。真正的爱他如视病由亲，视病如己，然后你就可以把那个爱心呢照顾到每一个来医院的大德。那台北慈济医院一直往这个方向来努力那我相信大部分的医护团都听院长讲过这个故事。新世代聊心事，我是金霞。刚刚听完了德月师父还有台北慈济医院赵友成院长分享了有关当初建院那份护持的心念，在在的都是感恩这五十多年来，从30位家庭主妇以及在各行各业的市井小民串联起爱心行善网络，让每个人用各自不同的方式都有可以行善的机会，从买菜钱扩及到变成了现在全球的慈善置业。而这大爱的源头，继续我们来聆听正言上人谈起了一滩血的因缘，那道鲜红的记忆。医疗这几天我在台北都有我们的大医王，我们的护理菩萨，他们每天的早上啊都来分享啊，充满了爱。人生啊最苦最苦是病痛，他们用心用爱。我时常都跟我们的医王们总是这样跟大家说，我说我们的医疗系统
发挥爱的能量，也期待了以往白衣大士菩萨护理能发挥那一份呢，用生命走入生命，去关怀生命，抢救生命。我们医院盖起来了，我们的医王护理菩萨所要求的他们都做到了。医疗在病患来时，他们啊总是那样及时发挥到了抢救生命，用爱来者都不会跟他说啊用多什么药啊，要用多少钱，医师们不会先问他说啊用这多啊，啊你有钱吗，这都不会问。抢救生命就是我们的目标，这都是人人达到了我们所期待所要求的，守护生命，守护健康，守护爱。那现在医疗系统啊总共有八病院，大拿大中顶顶一路来了，这一回呢又多了一个在三义啦，啊，三义呢，迄个所在是一个山城，山城啦，周围都是山，感觉讲吼，遐个人那有病痛啦，要找医生啦，真正真辛苦，会记得伫华莲。咱敢是有一首歌呢？迄、那个查某人小产，一直呢血流不止，所以对方边的山顶啦，搬过山，搬过山，搬山过岭是为安怎？为着要救亲人的性命。这首歌就是迄个时阵。咱伫华人区病院开始，虽然我无看到迄个查某人，但是呢，我是看到迄堆血也未清理，迄、那个记忆到现在啦，还是呢在记忆中鲜红的一滩血。真感，所以呢，就想啦，人生啊，贫病真是苦啊！一个人有多少血可以流呢？心里很不舍，但是人是更糟了，所以想当台湾呐、啊，就是欠病院。欠医药，欠医生，一直这个念头，那会当伫这个所在去病，和东部的人呐、啊，有病痛，有病医可以帮助，一定嘞，爱甲做甲到。但是，凡事起头难呐、啊，开始就做。中医诊，要来求诊的患者愈来愈多啦。看，迄、那个病啦，唔是安尼医诊啦，都一旦解决，所以呢，心里一直硬让的，就想讲，安尼伫华莲，当波华莲。那有这个因缘呐，所以过程中呢，有真多真多因缘来汇集起来，
所以呢，有迄块土地很坎坷啦，无地无钱，那个土地呢，一处再一处都是有问题，所以迄段时间真正是真辛苦。终于呢，病院安尼经历了种种的难关，终于呢起起来了。起起来，医生伫倒位啊？开始呢，都爱找医生。所以讲起来，这伫我的脑海中啦，伫我的生命中啦，真正爱记忆的人真多，真是吼。真侪爱感恩的人，会当看家讲，从开始第一回华人的建议，一直一年回合回合啦，到家讲吼，台北、台中，还有大拿等等，安尼甲病院起起来，也阁有刀啦，即嘛阁在是呢，阁伫。三级，所以顶顶塌塌啦，感觉讲，伫这里五十六年的时间，从五角银开始，一步一卡印，安尼行过来。有济人对事行，有济人对事。行，做一个人。